詩篇103篇第一至到第四節這樣記載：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凡在我裡面的也要稱頌他的聖名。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他赦免你的一切罪孽，医治你的一切疾病，他救赎你的命，脱离死亡，以仁爱和慈悲为你的冠冕。让我们一起祷告。爱我们的天父，我们要敬拜你，因为你是万王之王，万主之主，你是我们的磐石，是我们的拯救。我们感谢神，主耶稣基督，你牺牲了宝血为我们而流，在十字架上成就了救恩，将我们从罪里面救赎了出来，免去了将来这个永远的惩罚。我们是何等的不配，竟然蒙主这个大爱来保守我们。求主赦免我们有意无意所犯的错同埋罪恶，让我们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叫我们心意更新而变化，察验何为神的善良、纯全、可喜悦的主旨意。求主保守我们教会能够继续以传福音同埋宣教为我们的使命，亦都保守我们每一个弟兄姊妹能够行在主的话语里面，做盐做光，成为主的见证。我们今天的崇拜求主你悦纳，我们的祷告奉赖主基督圣名而求，阿门。请各位仍然是站立，我们唱四首的诗歌。第一首的诗是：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我的心，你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的恩惠。他赦免你一切过犯罪孽，医治你疾病复原。我的心，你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的恩惠。他以仁爱慈悲为你冠冕，为受苦的人伸冤。天地的有何等的高，他的慈爱也何等的深，当你世有多么的远，他使我的过犯也离我多远。耶和华有怜悯的爱，且有丰盛无尽的恩典，从今古直到永远。耶和华他是我的神，我的心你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的恩惠。他赦免你一切过犯罪孽，医治你疾病复原。我的心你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的恩惠。他以仁爱慈悲为你冠冕，
为受屈的人伸冤，天理的也可等的歌，他的慈爱也可等的心，当你世有多么的冤，他是我的过犯，你我多冤。耶和华有怜悯的爱，且有丰盛无尽的恩典，从今古直到永远，耶和华他是我的神。请坐。下首嘅诗系比较快，这样的爱大家都好熟悉嘅。这样的爱，这样高深的爱，源自亘古不变，直到未来，降生人世内，彰显神的爱，接近人群，抹去病困悲哀。这样的爱，甘愿牺牲的爱，这爱倾出宝血，送我回来，舍身随障碍，血尽流的爱，世上无日如同这份爱。我的主，因心比海更深，这份爱解我心中罪困，凄清中伴我同行，孤单中伴我前行，这份情仍是最真。我的主，恩高比天更高，这份爱今我竟可遇到，漆黑中没有迷途，幽谷中是我路途，这份情难以尽诉。这样的爱，这份一生的爱，这爱永他不透，但很精彩。你竟住我内，空虚而不在，昼夜同行，从来没有分开。这样的爱，倾尽一生的爱，纵有困苦厄困，也不更改。世间无替代，这情和这爱，倾出一生，报答这份爱。我的主，恩心比海更深，这份爱解我心中罪困，凄清中伴我同行，孤单中伴我前行，分定仍是最真。我的主，恩高比天更高，这份爱今我竟可遇到，漆黑中没有迷途，幽谷中是我路途，分情残已尽诉。下一首的诗是荣美恩主。
爱救主，荣美尊贵，我愿能一起在前行。他照亮我的心，血泪除掉苦困，无尽爱意救主恩。神爱的心，谁也在惊叹，照着一生永共行。他未时常可亲，每日长路指引，随着爱意永不分。荣美恩主，颂赞他创造大能，万众欢呼齐来高声唱，内心倾出罪责。荣美恩主，用爱心救赎罪人，万众欢呼传扬他的爱，再高声歌唱全妙运。荣美恩主，颂赞他创造大能，万众欢呼齐来高声唱，内心倾出罪责。荣美恩主，用爱心救赎罪人，万众欢呼齐来的爱，再高声欢唱全妙运。最后一首的诗是纪念我，可能是比较新的一首诗，纪念到主耶稣基督被卖那一天，那一晚他擘起饼对他门徒所说的话。在救主耶稣被卖的那夜，他擘了饼对他的门徒说：这是我身体，今日为你们舍，这是我的血，今日为你们流。当如此刻，为要纪念我，当纪念我。在救主耶稣被卖的那夜，他低下头对天父祈求说，若是你旨意，叫这杯你害我；若是你旨意，使我免受这苦。在我痛初时，你可会纪念我？请纪念我。在那夜，当我深深怀疑话，你与我同在，使我不孤单。当我领受你的圣体与宝血，当我聆听你克西玛尼祈祷，我深深知你纪念我，请纪念我，可处请纪念我。请纪念我。
将时间交给牧师。在这个时候，我想将我想在这个时候藉着刚才那首的诗歌呢，我希望我们今天改一改，我们今天就会先是纪念主，我们今天先是守主的圣餐。 我相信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 我们不应该将它放在最后的环节，特别当我同大家一起唱头先一首歌的时候，我看到这个是几咁我们需要今日。既然我们是一起敬拜神，是不是我们应该首先纪念他？所以 我想今日我想请两位的执事Steve 和Alan 你帮我手，我们首先来到纪念主。主生是一个很特别的时候，是主耶稣在他跟门徒在一起最后一个晚的时候，他跟他解释他整个生命里面最重要的一件事，他要达成神的旨意，就是因为他要在十架上面的牺牲来到让我们有一个永远的生命。在这个对于他来说是一个既是很痛苦但是也都是非常之愿意去做的一件事。所以主耶稣就在这里说，你要真的认识我的话，你就要经常这样如此做来到纪念我。这个是我们可以真的在我们现在的生活里面跟耶稣基督是一个很深的关联，一个交战。所以呢，圣餐是给每一位相信主耶稣基督的弟兄姊妹。如果你今日还未接受耶稣为你救主，你未在他被他的圣灵来到洗的时候，你是不需要跟我们一起来到守这个圣餐。我们希望你从这里你体会得到这个在我们生命里面的紧要。我想首先呢是由莫执事为我们祝谢。我们一起低头祈祷。主，我们今天感谢你给圣灵的感动，也要藉着诗歌和牧师的提醒，我们知道我们要在当中先纪念你。主，我们都知道在客西马尼园你如何流泪为我们祷告，也都当中你如何之后是将你的身体和你的血都为我们舍。主，我们今天是纪念到这件事，在当中你怎样去为我们的罪而倾倒出来。主，我为到这个的饼我们都感谢你，是代表你的身体是为我们而舍的，让我们在当中来到是纪念你，也都在当中求主你也都纪念我们。所托奉耶稣，奉主耶稣得胜的名字祈求。未有这个圣餐的朋友，我希望你们可以现在可以拿得到。我也想跟大家再次来到在这里分享的一段的经文，是在
哥林多前书里面提醒我们的。每一次我读这段经文都给我很深的提醒，只要我们打开我们的心来到读，是在哥林多前书第十一章第二十三节开始。圣经这样告诉我们，当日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领受的，就是主耶稣被出卖的那一夜，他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擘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擘开的，你们应当这样行，为的是要纪念我。饭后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应当这样行，为的是纪念我。你们每逢喝这饼喝这杯，就是宣扬主的死，直等到他来。最后一句提醒我们，我们每一次来到纪念他的时候，亦都是自己一个的表达，从你自己的行动、你的生命来到表达，我愿意在我的生命里面宣扬主为我所作的。我们一起来到用这个的饼。的确，耶稣基督是为我们已经舍去了生命，你有的是一个新的生命。我也都希望Alan 为我们祝谢。好，让我们祈祷。主，感谢你给我们这段安静的时候来到去反省，去再一次思想这个的圣餐的意义。主，我们承认我们都是很健忘的人，我们都是很容易忘记主你的恩典。你为我们设立这个圣餐，让我们能够去看到我们的真相，我们本相是何等的罪人，但是因为你的厚恩，我们能够在你里面有新的生命。主啊，就让我们拿起这个杯的时候，再一次让我们去反思主你的恩典是何等的浩大，是何等的值得我们去敬畏，值得我们去敬拜你。主，我们感谢你，愿你悦纳我们的祷告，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祈求。我们一起用这个的杯，我们祈祷。主耶稣，我们再次感谢你，当我们用这个杯的时候，再次提醒我们生命里面所流的血其实是被你所清洁，被你的宝血来到清洁了我们的心，叫我们有一个重新的生命，我们和你有一个新的关系。这个关系是一个打不甩的约，这个是你为我们所立的新约。这个新约给我们的福气实在远超过我们能够今日理解，但是神啊，求你让我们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就是去每一日宣扬你在我们生命里面的行为，为我们所作的一切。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们。我们在上个礼拜
禮拜五嗰日咧，我哋夫婦團契有一個好特別嘅聚會。嗰、那個聚會咧就係、是我哋平時咧同平時唔同嘅地方，因為嗰個聚會係我哋特別咧係為著我哋自己要裝備我哋自己嚟到做嘅。裝備乜嘢咧？就係、是、裝備我哋自己點樣去同人嚟到傳福音。咁我睇到我好感謝神，係喺藉住呢一啲咁嘅聚會裏邊咧。是開始打動我們的心，改變我們對於傳福音那種的心態。我在這裡感恩感謝神，因為呢再在兩個星期之後呢，我們會繼續，是吧？我們會繼續來到準備。那我們希望呢，我們這個能夠有一個感染的行動。這個感染就是希望我們大家都是一樣，對於這件事是着重。咁喺嚟緊8月24日咧，係有我哋都有一個嘅開放日，教會有一個開放日。我哋唔單止開放道門咧俾人入嚟，而係我哋會走出去，我哋都會走出去，係去邀請人啊，將呢個福音咧帶翻出去街上邊嘅。咁所以的確我哋係需要裝備。亦都需要有人咧喺呢一度咧嚟到幫手，亦都需要有人咧同我哋一齊出去嚇。咁所以咧我希望邀請大家。咁有一張嘅報告表嘅，有一張嘅報告表咧就係、是、即係有一張表係喺出邊你出到門口就見到噶啦。咁咧你就將希望你能夠同我哋一齊嚟到參與。我哋都繼續為呢件事嚟到祈禱啊！我哋一齊低頭祈禱。神，我哋感謝你喺我哋生命裏邊所作嘅一切。當我哋用呢一個嘅聖餐呢、這個主餐嘅時候，特別嘅提醒我哋，當我哋用嘅時候，我哋係宣揚你嘅死。你嘅死唔係帶嚟一個悲傷，你嘅死係帶嚟我哋有生命。而这个生命就是福音的信息，你为着我们死，好叫万人都有生命。这个就是我们要传的，要分享的福音的内容，要让人能够看到，也都得到你所赐的永生。求你来到帮助我们，大家教会里面，弟兄姊妹，同心合意的一起来到将你的福音传开去。我们能够做的，帮助我们能够尽力去做。我们能够祈祷的，教导我们恳切的祈祷。我们能够施出的，帮助我们竭力的来到施出。神啊，我们这样来到一起祈求你咁样打动改变我哋嘅心。神啊，我哋都感谢你喺我哋生命里边，我哋首先尝到你嘅恩典，就好似我哋开始读一段嘅诗篇嘅经文一样。你嘅恩惠经常嘅喺我哋生命里边，你赦免咗我哋生命里边所有嘅罪恶。你亦都喺我哋生命里头医治我哋所遇到嘅疾病。神啊，我哋祈求你让我哋明白你嘅计划同埋你嘅时间，喺我哋生命里边嘅计划时间系最美好。虽然或者我哋一直喺度祈求我哋自己嘅病痛系可以回复正常，但系神啊，让我哋明白。在每一个时间上面有你充足的恩典和供应，叫我们更加成长，叫我们更加来到完全。神，我们感谢你，也都在我们生命里面，或者你保护了我们，我们都没有去感恩。你围绕着我们，叫我们不遇到一些的灾害，我们感谢你。因为我们很深信你在我们生命里面不断的看顾保守。
神，我们感谢你，叫我们能够有能力来到服侍你，有能力是去今日是甚至乎同弟兄姊妹一起来到敬拜，这个是你的恩典。就是你是一个有恩典的神，充满怜悯的神，你是一个对于罪是完全不会放过 的人，但是你完全不会轻易的发怒，你是充满了丰盛的慈爱。神，我们感谢你，你不是人，你是一个至圣的神，我们感谢你，因为你是一个完全的爱，完全的充满怜悯，完全的公义的神。神，你的爱我们没办法只去数算，你圣经教导我们东离西有多远，你使我们的过犯亦都离我们有多远。神，我们感谢赞美你，让你在我们生命里面来到再次做一个更新的工作，在我们生命里面改变我们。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一段经文就是在哥罗西书第三章。一直以来我跟大家都是分享哥罗西书，今天去到第三章第五节至第十七节。我相信今天是没有时间去将五节至十七节跟大家来到一起来到去一起去思想，一起来到去明白，同埋在我哋生命里面我哋点样可以有一啲嘅应用嘅地方。我想同大家首先咧系读呢一段嘅经文，我哋只系读第五节至到第十一节，哥罗西书第三章第五节至到第十一节。我想大家一起起立，我哋一起唱读呢一首五節至到第十一節。所以要致死你們在地上的肢體，就如仇亂、污穢、邪情、惡欲和貪婪，貪婪就是拜偶像一樣。因為這些事，神的憤怒必臨到那悖逆之子。當你們在這些事中活著的時候，也曾這樣行過，但現在你們要棄絕這一切的事，以及魯恨、憤怒、惡毒、毀謗並口中污穢的言語，不要彼此說謊，因你們已經脫去舊人和舊人的行為，穿上了新人，這新人在知識上漸漸更新，正如做他的主形象。在此並不分希臘人、猶太人、受割禮的、未受割禮的、化外的、西古提人、為奴的、自主的，唯有基督是包括一切，又住在各人之內。請坐。在這個現在的社會裡面，我相信每一個人都袋裏邊或者手袋裏邊或者身上邊都會攜帶住手機，係嘛？有邊個人嘅手機咧係超過十年嘅？有啊，我都估到會有噶啦，我都估到會有嘅。但係咧唔係咁多人嘅，唔係咁多人咧係有一啲嘅舊嘅手機嘅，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換手機，係嘛？我哋會好多時，我哋換手機。點解你會換手機咧？因為有啲新嘅功能啊嘛。以前冇熒光幕嘅，以前淨係得撳掣可以講嘢，但係而家唔係啦。而家嘅手機咧，你就可以做好多嘢嚇。咁有你可以睇，唔係淨係愛嚟講電話。而家有啲新嘅功能，所以你換咗個手機。有時你換嘅原因咧，免費噶嘛嚇。即係你冇幾耐，就你如果去申請買一個嘅電話公司嘅時候，佢就會免費送俾你噶啦嚇。有時我哋換手機咧，係因為我哋要與時並進，
係嘛？呢個係最新版啊！呢個係一定要有噶嚇。以前嗰啲唔接得埋嘅，而家都接得埋嘅。咁所以咧，好多我哋好多原因，我哋會係換手機。俾我諗到咧一樣嘢，就係我哋嘅生命咧，係咪需要更新嘅？我哋嘅生命，你諗下自己，既然手機係我哋生命裏邊一個而家都幾重要嘅一樣嘢，你冇咗手機咧，你邊度都唔使去嗰類嘢啦嚇。啊，咁生命咧，生命係咪如果手機都要更新嚇？生命係咪需要更新？有些人更新他的生命，因為他要有些新的功能，我以前不可以做的事，我今天要去更新，我要去做。有些人我要更新，因為我要與時並進，就好像換手機一樣，我要與時並進。有時有些人沒有更新，是因為更新需要付出代價，要付錢，要有代價。亦都話現在不是一個要改的時候。今天這段經文就跟我們去思想這件事，他話到給我們聽，所以你們要致死你的生命。他用了所以這個字是提醒我們，在上文裡面話給我們聽，我們的人生應該是有些什麼方向。上文告訴我們，我們人生是要追求上面的事，我們的人生是要思念上面的事。而在第五節至第十七節就教我們怎樣去做，你怎樣 去追求上面的事，你怎樣去思念上面的事，就是在這跟著今天我們來到思想這幾節裡面告訴我們，当每个信耶稣的人呢，现在都是更新的时候。你说我今天，我其实我信了耶稣很久了，我告诉你，现在仍然你需要，是你需要更新的时候。这段经文告诉我们，我们需要在生活里面呢，慢慢的好像主耶稣的样式。我们很多时候信耶稣的人呢，被人叫做什么？基督徒。係咪啊？當時咧，喺好耶穌嘅年代咧，呢個名啊係人哋係指住你話你係基督徒，係意思咧就係話你嘅生活同埋你所傳講嘅同耶穌係一致，係靈舍唔同，同耶穌一樣，所以你咪俾人叫做基督徒。好明顯咧，信徒喺今日一樣，生命應該係好似耶穌基督一樣。如果不是，你就不是基督徒了，是吧？基督叫得被人叫得是基督徒，你的生命就应该好像耶稣基督一样。而在这里告诉我们，若果要是这样的话，我们需要有改变。有什么改变呢？第五至第十一节告诉我们，有一个除旧换新的生命。基督徒有一个除旧换新的生命，然后在第十二到第十七节咧，话俾我哋听，我哋有一个蒙神爱的生命，系一个呢、这个新生命嘅，你可以话系一个蓝图。你话诶、究竟呢个新生命系点样样啊？咁就系喺第十二到第十七节话俾我哋听，嘿，你应该系咁样样。除舊換新的新生命是怎樣的呢？他在這幾節裡面用了幾樣東西來形容。有些朋友或者見到你，很久都沒有見到你的朋友，他再次有機會你撞到他，他就跟你這樣說，他說、你比以前呢開朗了很多，健康了很多。咁你聽到係咪好開心啊？係啊，因為你的確係喺呢方面咧有改變。以前咧，我個癌症醫生咧同我講，佢醫好咗我病之後咧，佢話你除咗有癌症之外咧，
你其他嘢都其實冇乜問題嘅，但係咧，但係從今之後咧，你要有一個嘅改變，有一個改變。嗱，好明顯咧，改變咧係要將生命裏邊咧朝住一個好嘅方向裏邊走。通常我哋話我哋要有改變咧，要將一啲舊嘅改成新嘅，要有改變咧，通常係應該係朝住一個好嘅方向走嘅。你可以同我鬥拗嘅，你話唔係嘅，有時可能我哋專登朝去走去壞嘅方向嘅。但係我好相信咧，應該當我哋話要更新嘅時候，我哋應該係走去一個更好嘅方向。而神咧就係為佢嘅兒女已經設計咗呢一個藍圖。就係呢段經文裏面話聽，佢已經為我哋設計咗，你應該係咁樣樣。佢已經為我哋預備咗，你可以話一個好貼身嘅聖經就形容佢叫保惠師啊，即係好貼身嘅聖靈啊，喺我哋生命裏邊真係好貼身嘅，因為佢住喺你裏邊，佢嚟到好似一個教練嘅嚟到幫助你。在生命裏面依住這個的藍圖來到 去做，但是我們都需要有一些行動，是不是需要做？所以這裡講的第一件事就是我們要脫去舊人。他不單止用一句說話來到形容我們要做的一件事，就是脫去舊人。你想一想你自己有没有一些很破旧的性情呢？你有没有一些经历呢，令到你是经常的遗憾，或者影响了你对于人对于事的看法呢？这些就是圣经里面所说的一些旧的东西，破旧的东西。的確話俾我哋聽係有呢一啲破舊嘅性情。嗱，聖經佢用一個字，用幾個字嚟去形容我哋要去做。第一樣嘢佢用自死，佢話自死你嘅身體地上邊嘅肢體。個意思係乜嘢咧？叫你自己嘅身體咧唔好再去做呢啲令你敗壞毀滅的事。致死不是要斬了自己的手或者挖了自己的眼出來。耶穌曾經做一個比喻，在馬太福音裏面第十八章第八至九節曾經做過一個比喻，他說如果你一隻手或者一隻腳叫你跌倒，你斬它下來丟掉，你爭了一隻手或者一隻腳可以進入永生，好過你兩隻手兩隻腳被一齊丟入去永遠嘅火裏邊。佢話：倘若你嘅眼叫你跌倒，你就應該挖佢出嚟，丟掉。你好過你只係一隻眼睛入到去永生，強如兩隻眼睛丟在地獄嘅火裏。耶穌仲用呢個比喻咧，其實個重點唔係話叫你斬咗自己嘅手，即係你知道你我要戒賭，我又要斬手戒賭嚇嚇，咁唔係佢意思就係話，我哋應該採取必要嘅措施，無論係幾咁極端同埋痛苦，去避免再次去犯同樣嘅罪。幾咁極端？幾咁困難，幾咁痛苦去放棄咧？你都要唔再去做，唔好讓呢啲嘢再次嚟到你身體任何嘅嘢，再次令你去犯罪。呢、這個就係致死嘅意思，即係話你要真係去願意去做一啲你冇想到要好極端嘅嘢嚟到停止自己。再在眼目裏面做一些的犯罪，再在手裏面或者腳裏面，你的口裏面是做一些犯罪的事。
我就想问这段经文提醒我们，你应该几时采取这些行动？当耶稣跟一班的人讲这个比喻的时候，他想他们几时是采取行动？亦都问下自己，你几时你先是愿意做一些咁极端的事？是不是等到出现一件很痛苦的结果之后，你才愿意这样去做？他另一个字呢，就跟你说是去弃绝，弃绝这一切的事。弃绝的意思呢，就是将这一切的事放在一边，你再不带着在身。有一个呢，好像你穿了衣服，你将这件阻住你的事呢，是除了下来。圣经都有一段的经文呢，提醒我们将能够缠绕着我们去走路的罪呢，来到掉低。在希伯来书这样来到教导我们这样去做。弃绝就是这样的意思，将这些东西放在一边，你再不带在身里面。或者你有一些的惨痛，被人的伤害伤得很深，你需要将它丢在一边，你需要将它丢在一边，不再带着在你的生命里面。但是这里特别是强调我们自己的一些带着的一些东西。我想你看回 第五节里面，他强调了几样东西。他就说有些什么是你经常都带着在身的呢？就是淫乱的、污秽、邪情、恶欲、贪婪、拜偶像。然后呢，你跳到去第八节呢，他就说你又亦都要掉低恼恨、愤怒、恶毒、毁谤同埋污秽嘅言语。跟住咧，佢就话另一种污秽嘅言语咧，就系谎话。第九节里边话俾我哋听。我相信呢个系我哋上次都略略提过一啲嘢嘅嘢。如果你有人问你呢啲系乜嘢事咧，我相信呢啲咧，如果你嚟到形容佢嘅时候，呢啲都系一啲嘅情欲的事。圣经形容这些叫做情欲的事，我可以说是一个体贴自己的欲念的事，体贴自己欲念的事。当你是这样的时候，你经常是体贴自己的时候，你就在你生命里面跟人相处的时候，你就很容易流露了出来。就好像加拉太书第五章第十九节这样说，你说这些情欲的事是显然易见的。因为这些东西是如果在你生命里面的时候，你是很容易被人看得到，你掩不住的。但是加拉太书再加多一个提醒，一个警告给我们，他说行这些事的人不能承受神的国。如果行这些事的人不能够承受神的国，你会几时回应呢？当我问这个问题的时候，我发觉答案未必说我现在就会去改，未必的。因为的确我们经常会体会得到这个是在我生命里面，即如果你 留意 我自己的生命，留意你自己的生命的时候，你明知这些是不可以承受神的国，但是你没有立刻有回应，你没有回应，这个是我们看得到。所以说就简单，弃绝这一切的事摆在一边，但是做是应该经常的警醒是去做。
另一樣嘢咧，我想你睇到呢度講俾我哋聽。我想去翻我哋嗰個 slide 第三個樣嘢啊，脱去嗱，好似好重複係嘛？係嘛？一個咧就講到致死，叫自己嘅身體唔去再去做呢啲咁嘅嘢。第二講我哋棄絕，將呢啲嘢咧就擺埋一邊。然後第三佢就話要脱去舊人同埋舊人嘅行為，個意思其實就係話要除去你以往嘅性情同埋你以往嘅行為。其實好簡單，個道理唔係咁深奧，只不過你要認識你以前嘅舊人係乜嘢人。我可以話舊人係一個體貼肉體嘅人，行事就以滿足自己嘅樂趣同埋意願為先。聖經都係咁講，佢話呢個舊人咧係俾私欲迷惑，漸漸變壞。個真理就係咁樣，當你被你次次每一件事都要滿足自己嘅樂趣，同埋以自己嘅意願為先嘅時候，你呢啲咁嘅私欲就會好容易迷惑咗你啦，好容易叫你自己生命漸漸變壞。那個舊人只會越嚟越舊，越嚟越壞。舊人嘅行為咧，就係一個順住情慾嘅行為。羅馬書第八章第十三節咁講：我哋順從肉體活着，順住呢一個肉體嚟到生活做我哋嘅每一件事嘅時候咧，佢話俾我哋聽，必要死。若係順住聖靈致死身體嘅惡行咧，必要活着。如果你仲係睇唔到，唔同意救人嗰種嘅破舊喺我哋生命裏邊嘅破舊咧，我可以話從我哋嘅經歷裏邊，我哋可以睇得到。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經歷過順住肉體而生活咧，所帶嚟嘅傷害同埋苦痛。你睇呢個社會，你已經睇到，你睇到嗰個道德嘅標準嘅降低，男女嘅分別咧好混淆已經係嘛？我哋今朝主一學都提到奧運會有一個拳賽選手係認為佢係男人嚟嘅，係喺女子組嗰度打比賽嗱。我哋對於呢一個標準係越嚟越唔同啦。我哋對於婚姻嘅標準咧已經完全嘅改變啦。而家你問喺街上邊嘅人，佢哋覺得結婚唔係一定要一男一女先至係可以結婚噶啦，已經完全嘅改變。因為呢啲係憑住我哋自己嘅喜好所立定。的標準不是這個主耶穌神所叫給我們的標準，你可以看到仇恨所帶來的結果，你看到現在以色列越來越跟其他的國家有更多的戰爭，那個戰爭是擴展到更多的區域，為什麼仇恨很明顯是為著個人的利益、個人的信仰來到產生這一種的仇恨。而我們很明顯看到這個是在每一個人的生命裡面都看得到。雖然你說我不是一個有仇恨的人，但是你會被仇恨所影響，看到原來在人的社會裏面就有這些聖經裏面所講到的舊人所會做的事，因為情慾所帶來的一切的事。其實聖經都這樣告訴我們，這樣控訴我們，所以神賜了律法給我們，
如果冇咗神嘅律法，我哋就唔知道自己嘅生命点样系偏离住生命嘅道路。如果冇咗神嘅律法，我哋就唔知道神对呢一啲继续咁样去行走一个违背佢命令嘅人、反叛神嘅人嗰种嘅愤怒。我冇咗律法，我哋唔知道。但系圣经亦都话俾我哋听一件好重要嘅喜讯。就是我们刚才纪念的一件事，在耶稣基督里面，我们再不被定罪。在罗马书第三章第八章第三节至四节这样说，律法是因肉体的软弱无力有所做不到，神做到了。律法告诉我们我们哪里做错了，律法告诉我们我们怎样反叛神。我哋知道，但系做唔到，冇能力。但系神做得到，耶稣基督嚟到替我哋成就晒所有我哋需要做嘅嘢。但系咪代表我唔需要 做任何嘢咧？唔系啊！呢段经文嘅结尾咁话，喺罗马书第八章第四节咁话，所以我哋可以。这些不随从肉体而随从圣灵的人可以实现得到了。现在我们做得到。为什么？因为我们再不是顺着我们救人的意愿体贴我们的肉体来做，而是跟着圣灵的指引带领来做。我希望虽然是很快，我希望现在呢你对于脱去救人呢更加有决心。如果圣经的话语希望更加能够帮助你，对于你要将你脱去你的救人呢，听了这么多了，自死弃绝脱去，你有没有更大的决心去做？现在在你生命里面有没有更大的决心去做？跟着圣经也都告诉我们，我们要穿上新人。穿上新人的意思，其实简单一点来说，是活出好像耶稣基督这样的生命。这个新人是一个什么新人的呢？在哥林多后书第五章第十七节告诉我们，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我希望这个是你经常的，已经在你脑里面记住一句说话。但是今天若果你是第一次听的话，这个是一个绝大的好消息。在耶稣基督里面，你是一个新造的人，就是这么简单。这个新人呢，是你被造是要好像耶稣基督一样。刚才我们看一段经文，第十节都是这样说，你穿上新人，这个新人是什么呢？在知识上渐渐更新，正如做他的主。在以弗所书第四章二十四节都是这样说，穿上新人，这个新人是照着神的形象做，有真理的仁义和圣洁。那你会问，究竟穿上新人是什么意思呢？ 我简单一点来说，可以说是穿上一个好像耶稣这样的完美的性情。如果你走去哥罗西书第三章第十二节，第十二节他形容呢这个新人要穿上，这里我想跟大家只是看第十二节而已，你看一看，留意看。所以你们既是神的选民，圣洁蒙爱的人，就要全怜悯、恩慈、谦卑、谦虚、温柔、忍耐的心，
这个是和合本翻译的，他就说你们要存怜悯、恩慈、谦虚、温柔、忍耐的心。存这个字呢，其实呢不够雕刻得够深。其实 原来的文字呢，存这个字是穿上的意思。这个穿上这个字呢，就跟刚才我们读第九节说穿上新人，脱去旧人，穿上新人呢，是一模一样的。穿上这个字是一模一样的。即是说，当我们跟人相处的时候呢，我们要穿上，我们应该已经穿上了这一种的心怀。他形容有什么心怀？就是这几样东西，我不再次重复。嗱，你将一些东西穿上在身呢，很明显呢，一是你没有，你没有这样东西。一是你不够，是吧？或者你小的时候，你妈经常说你这么冷，你穿这么少衣服，这样你穿多些衣服，不够。救火员呢，他们入去火场的时候，或者甚至他们 未有入去火场之前，你看到他们呢，他们的衣服是不是普通的衣服，是什么衣服？是一些防火的衣服，因为普通的衣服是不够，救火员一定有些防火的衣服，让他们可以随时的入到去火焰当中。当你去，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试过潜水，当你去潜水的时候，你就要有些潜水的衣服。古舊嗰啲咧，就係戴住個大頭盔咁啊，著住啲衫咧，有啲氣泵啊泵住你，咁你就可以潛喺水底嗰度行。點解啊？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嘅衫唔足夠，我哋要有呢啲咁樣嘅衣服。我相信呢個亦都係咁樣嘅提醒我哋，佢特別用穿上嘅意思，就係特別提醒我哋，一係你冇。一是你不足够。而我想大家更深的跟大家看呢，就是这个是我们跟人相处。你看这几样东西，怜悯、恩慈、谦虚、温柔、忍耐的心，心怀来的。这个是你跟人相处一个的性情，你也可以说在日常生活里面是必须的性情。要穿上去，我们当然明白了，但其实呢，我们要放下一些相反的东西，放下一些相反的东西。你如果想想怜悯的相反是什么呢？我想了很久，我想来想去想不到，但 我想到其中一个相反就是执法。怜悯的相反是执法，就是你拿正来做。恩慈的相反是无情，是吧？或者你未必同意的，不過我幫助大家去思考的。謙虛的相反應該容易，高傲的。温柔的相反呢，霸道的，霸道的。忍耐的相反呢，跟你打對抗，是吧？我們跟人相處，是不是一个跟人打对抗、霸道、高傲、无情、执正来做的人？我们的心怀是怎样？其实只要我们能够放低这些，穿上另一个相反的，我们这样跟人相处是会有好的结果。现在你跟人相处，你穿着什么？今天你每一天生活，你跟人相处，你穿上了什么？你的心穿上了什么？穿上新人是
有啲乜嘢结果咧？穿上新人系叫你可以去行善。在以弗所书第二章第十节告诉我们，我们原来是他的工作在耶稣基督里面造成的，为要叫我们行善，就是神所预备叫我们所行的。穿上新人原来 是神预备要我们去这样做，是好叫我们能够在生活里面是去行善，是好叫我们成为教会的一份子。耶稣是将他的身体来到废弃了冤仇，在以弗所书第二章十五节，他想将两个敌对的藉着自己造成一个的新人，使到带来一个的和睦。当时他们耶稣保罗用这个新人来形容当这个本来是敌对的一群人，两群人本来是敌对，但是今日可以和睦呢，成为一个新人。其实都暗示给我们听，告诉我们听，穿上新人是叫我们在教会里面成为一个一份子。千万不要忘记，当我们穿上新人的时候，如果我们没有这个生命里面没有这个善，穿上新人的时候，我们生命里面没有是真的好在教会里面成为当中的一个好 你可以说 你知道你自己必须要在里面，你就好像一个身体，隻眼你一定要在那个位置，隻手一定要在那个地方一样，你知道你需要在那里，你不可以只是自己一个人是在那里生活。这个新人完全不是只是你自己一个是新人，这个新人有一个暗示，就是说教会应该是更新，教会整体应该互相的配搭，让我们一起来到更新。所以今天我不是只是希望你们自己做一个好人，这个当然是神的希望， 你做一个好人，但是神更加希望你是在教会里面的一份子，来到帮助弟兄姊妹都一起来到这样行，在神的面前是一个新的人。怎样去实践呢？实践旧人和新人的替换呢？我发觉在我们，你观察你我们自己的生命，你观察教会里面的人，你观察是很多不同教会里面的事情，你发觉呢，这件事好像没什么发生。有发生的，有些地方是发生，但是很多时候是没有发生。为什么更新不是经常是在你的脑袋里面呢？为什么现在不是一个更新的时候呢？为什么你生命是没有进展？为什么你没有一个需要感？你觉得你有需要是去更新？我相信就是那个的实践，是吧？你要去做，去实践。我想讲实践是两件的事。第一件呢，是心智的改变。圣经呢，是在这里这样形容。第十节，穿上新人，这新人在知识上渐渐更新。实践其中一样嘢咧，我相信就是在心智的改变里面开始。你做不到咧，因为你的心没有改到，没有更新到。
在以弗所书一样是这样讲，以弗所书第四章二十三节，他是这样讲，心智要改换一身。意思是什么？你要更新你的思想，更新你的思维，你的想法，你要有新的决心，以真理和公义来到服从上帝。这个是什么意思呢？两样东西，在知识上面的更新。第一样东西，因为当你的有这个决定来到更新的时候，有两样东西可以有发生。第一，就是圣灵可以改变你个人的思维，可以改变你的思想。我经常都觉得这样东西很抽象，圣灵怎么改变一个人心的思想呢？有一个故事呢，就讲有四个喜欢打高尔夫球的人，他们有一天就去打高尔夫球，他们打完很开心，打完回家驾车回家，他们路过呢，这个是一个挺荒谬的地方，不是大城市，我不是影射任何人的，OK，这个是真事。但是他们驾车经过一个的城镇的时候，他们看到在路边有一个的女人和一个小孩子望着一间已经烧烂了的屋。那么很明显，这间屋就烧得一干二净，什么都烂了，已经烧了一阵的时候，但是这两母子呢就在望住。当然这样的情景，这班打高尔夫球的人当然见到了。这四个人都是基督徒来的。于是他们将车停低，咁咧就喺銀包就一人攞幾十蚊出嚟啦，咁就安慰呢一個嘅女人咧。原來呢個女人咧同佢講，佢乜嘢都燒曬啦，而家乜嘢都冇。咁呢幾個高爾夫球嘅基督徒咁咪就俾啲錢佢啦嚇嚇。咁佢哋跟住咧就開車走啦。開車走，咁但係咧，佢哋開咗一兩個街口之後咧，咁個揸車司機就停低，佢就擰轉頭同嗰啲朋友講，佢除起佢打高爾夫球嗰個 cap 帽，咁啊，將你手身裏邊所有嘅錢掉曬落嚟嚇，將你嘅銀包裏邊所有嘅錢掉曬落嚟，即係佢哋個個人嗰一刻都明白，佢哋需要做更多嘢。咁啊，於是咧，個個人都將佢銀包咧裏邊嘅嘢咧，即係嗰啲錢咧攞曬出嚟。有一個咧，甚至乎啊寫張 check 添啊，銀單冇唔係好多錢咁樣寫張 check。咁咧，於是咧，佢哋走翻轉頭，將呢一個嘅金錢咧就交俾呢一個嘅女人。嗱，呢個行動係乜嘢咧？呢個係行動咧，係聖靈喺人嘅心裏邊嘅工作。神好多時咧，聖靈好多時喺你心裏邊有一啲嘅感動，係要你即刻去回應。你唔係等到第二啲嘅機會，你要即刻嘅去回應。是好像仍然都是非常之的不實際，但是這個的確聖靈在我們生命裡面是這樣來到工作。第一件事，當你的心智更新的時候，你就可以更加體會到聖靈這樣的感動，聖靈就更加能夠是可以改變你個人的思想感受。当你的心智更新的时候，你会改变你的祈祷和读经的方式和态度。你的祈祷和你的读经是增加了一份对于神渴慕的心。
当你心智未更新的时候，你没有这种渴慕，我可以说你的渴慕的心是很低。你不可以好像诗人这样说，我的心切慕你如鹿切慕溪水一样。 你很难做得到，但是当你心智更新的时候，你的读经、你的祷告就会增加了这种渴慕的心。实践旧人和新人的替换，除了要心智更新之外，这段经文都讲多一样东西告诉我们，我们需要主在我们各人的生命里面。这里有一个应许很实在，他说主住在各人之内，是吧？第十一节最后的结尾的时候告诉我们，我们实践是有困难的，但是他告诉我们有一个担保，就是主在我们各人的生命里面。问题呢，就是没错，主在我们各人的生命里面，但是主在你生命里面是在哪一个位置？哪一个位置？我可以说，如果没有耶稣基督在你生命的正中心的时候，你仍然在你生命里 会出现一些混乱和无罪，还有你所做的一切的努力、一切的更改呢，是收效非常之的低。我不是说没有果效，如果收效是非常之的低。重点就是你要将耶稣放在你生命的正中心。这个是实践上面，虽然不是一个很详细告诉你下一步是怎么做，但是告诉你一个很重要的你要知道的一件事。第一，你要有这个决心，这个更新的思想。第二，你要将耶稣摆在你在生命里面的正中心，这样你就在实践上面可以每一日都可以实践到旧人和新人的替换。我们一起祈祷。神，我们感谢你给我们的说话。神，我们唯有祈求你为我们做一个清洁的心，使我里面有一个重新正直的灵，让我们的心是被你所改换一生，让我们能够依照着圣灵的感动来到改变我们个人的思想，让我们对于你有渴慕，对于你的说话，你和你向你的祷告，我们的方式是完全是不同。神，因为你住在我们的生的里面，让你在我们生命里面居首位，住在正中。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名求。多谢牧师在哥罗西书给我们这个属灵的功课。我们有少少的报告。第一样就是今年的全教会退休会将会在这个劳工节的长周末举行的。我们粤语堂的讲员会是刘泽华牧师。请各位是留意，也都是可以在101号室到报名，又或者是上网到报名。冯立荣和黄信宪执事他们的荣休典礼呢，是那个午餐呢，就是将会在这里里面是开始，然后1点15分呢就在正堂还有一个的退休典礼。
咁我哋英文部同埋粵語部嘅幼兒、兒童同埋初中、高中嘅主日學升班禮咧，係將會喺兩個禮拜之後，8月18日舉行。咁咧係請各位家長都係出席參加嘅。咁咧，我哋2024年呢個鞋盒事工咧就即將會開始。咁提醒各位咧，就係嚟緊呢幾個禮拜咧，係因為嗰啲新生開課好多地方咧就係有這個減價的貨物可以買的，那麼就請各位是將你可以買到的物品又或者是那些鞋盒拎到來我們教會那裡，那麼詳情你可以在網上面看得見。那麼最後我們請大家一同起立，我們唱三一頌。赞美赞神，万福之根，世上万万赞美主人，天使天君赞美主名，赞美圣父圣子圣灵，阿门。请各位仍然是站立，我一起祈祷。神，我们感谢你耶稣基督的恩典，每一日都是充满的加给给我们每一个人，也都感谢你神的爱，我们每一日都能够领受得到，感受得到祂的爱是伟大无私慷慨。神啊，我们都感谢你圣灵是每一天跟我们说话，提醒我们，带领我们。感谢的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